的伊门皇 MX 在家乐福也很好用，满1000立折3%，过年去家乐福拿永丰 A1 刷3000结账直接扣90，外加 1.2% 现金回馈。只是有个小插曲，结账小妹是新人，看到刷卡机是显示刷2910，还打电话问资深的员工，然后我说是 MX 的活动让他们才恍然大悟。哦，真的还不错。所以这个在家乐福刷的话，你就不一定要刷这个正宗的美国运通卡，你如果刷这个中国信托发行的环游美国运通卡，或者是刚刚讲到的这个MX 的这个永丰的这张 AE 卡哦，其实一样都是有3%的回馈。所以如果你喜欢在家乐福消费，想要拿好康的话，这张卡片也可以办下来使用，真的不错。对，陈一凯说不会啊，一元也要刷。我跟你讲，有时候我真的就拿这张卡片出去，我就是有时候那个脸就是脸皮还蛮薄的，就不敢就是刷太便宜的东西，我顶多就是把它冰起来，不敢用。好像，但是呢，如果您拿到这张卡片，您手刷里不知道买什么，请你去家乐福搭配礼物卡刷1块钱就可以了，好不好？对，好，那个马蒂尼诉说有折扣，对，对。陈一凯说只有自己才会瞧不起自己，就是你自己如果是那个自尊心比较高的，你可能就觉得不好意思，你就不拿出来这样子。但事实上，如果说，哎，你其实没有这种感觉，你就是随便怎么拿怎么刷，只要有优惠可以 A 就好，那也很棒。对，就是很有趣。大和说，感觉看到运通金卡就有尊爵不凡的感觉呢，这就是所谓的虚荣心作祟，好吗？我为什么要办这张卡片，就是虚荣心啊，好不好？啊，其实我是为了酒厂活动才办的。那因为其实像美国运通，我其实还想要写一篇文章跟大家分享，就是美国运通它其实除了这张千账金卡有做推广活动，它连信用，它有什么大白小白，它总共有4张卡片，全部都有酒厂活动。但是有些卡片，比如说信用白金卡，它自己本身的那个年费好像是多少，8500吧。那8500的话，你可以选择就是7000块的那个刷卡金回馈，或者是20000里的那个亚洲万里通里程。那这个东西的话，我就觉得说，哎，好像跟这个比起来，就是它的门槛比较高，而且比较没有那么吸引力，所以我就没有打算要办那张卡片来做推广。因为这种 MGM 活动就是你一定有那张卡片你才能推啊。然后还有另外一张是年费35000，然后送你50000里那个。那个长荣里程的应该是长荣大白，是不是？好，就也很厉害，但是我可能年收也不到100万，我可能也办不下来。好，但是他那个东西门槛就非常高，但他送的东西也不错。好，他送的是其实是里程折抵抵用券，他那个就是兑换同行的奖励的同行人的机票，他可以折。就比如说你换，你跟你妈妈要去美国，你换160000里的美东机票，但是你帮你妈妈换的部分，你用那张折抵券，你只要换80000里就可以，就立成8万。好，这其实还蛮猛，所以就是。有这个需求的人倒是可以把它办下来使用。